热情、阳光、爽朗。眼前这位爱笑的女孩是南方医院副主任护士孙惠美。3月14号，随第二批内地援港医疗队抵达香港，并于亚洲国际博览馆社区治疗设施参与新冠患者救治工作。在两地医护人员的共同努力下，香港第五波疫情形势也逐渐得到好转。回忆起一个多月前初到香港的经历，孙惠美表示，自己曾感到紧张和迷茫，但家人的支持给了自己莫大的勇气。说实话，我可能要过来的时候，我爸尤其是我妈其实还是特别担心的，因为新闻里面都说香港这边疫情非常的严重，然后我爸就一直在给他做思想工作，然后我爸就说没什么的呀，他说以前不湖北也去了吗，有什么好怕的呢，他说也是老革命了，有什么担心的，这肯定国家带着去肯定是能做好防护的。所以就是反正整我们一家人其实还是挺支持我的工作的，所以我也非常的感谢他们。孙惠美表示，两年来自己曾参与多地的抗疫工作，从湖北恩施到广东广州、佛山等地，这些丰富的经验让他知道，只有保持愉悦的心情，确保自身免疫力，才能更好的工作和生活。一定要吃好睡好，我们群里面也是啊，大家上班都很辛苦，经常每天讨论就是今天吃什么呀，然后玩什么呀，就是大家其实还是会相互调侃一下，保持一个愉快的心情，让自己的一个身体状态免疫力得到提高，然后这样才能够更好的去工作和生活。除了保持心情愉悦，护士们还往往需要保有耐心和细心。孙惠美表示，一些老年患者的不配合是自己工作中的最大难点。然而，在她和同事的细心照料下，患者的态度也逐渐转变。他可能觉得氧气冲到那个鼻子了不舒服，然后每次我们过去把氧气带上，他就会等我们一走，他就把氧气给拿掉了。然后你搞多几次，他就会有点不耐烦。我就过去跟那个老爷爷说：“我说爷爷，我们帮你把胡子剃一下吧。”然后呢，他最开始还是有点不太情愿的，然后呢，后来真的给他剃的时候，哎，他就特别乖，把眼睛闭上，然后脖子就伸给你。剃完之后，他就说：“哎呀，辛苦你们了。”他说，他其实没有脸上没有表现出就是特别开心，但是就是感觉欣慰了好多。然后后来呢，剃完胡子，我就跟他说：“来，我们听话哈，把氧气带上哈。”他就乖乖的把氧气带着。然后第二天、第三天的时候，反正你过去他就会跟你打招呼。在日复一日的护理工作中，疫情也逐渐好转。孙惠美坦言，此次抗疫工作离不开两地医护人员的高度配合，自己也从中收获颇丰，积累了不少宝贵经验。和港方护士这边的合作其实还是挺愉快挺和谐的，就是以前别人跟我说可能香港这边有一些就是跟内地不一样的地方，但是我们来到之后，我觉得大家都很好，港方的医护人员都超级有礼貌，他们的效率真的非常高。我们这边有什么需要，有什么需要协调的，他们都会在第一时间做出回应。我觉得这是我以后需要去学习的地方，包括他们的一些管理的一些模式理念，都是可以去学习去借鉴的。可能大家会说是来抗疫，其实我觉得也是一个学习的过程。